公斤级 A 组的比赛。那么在今天的这个级别当中呢，一共是有11位选手参加。我们现在看到的即将出场的是伊朗选手，伊朗的巴拉里，这是伊朗的一位年轻选手。巴拉里是1988年的3月31号出生。今天的比赛啊，报名重量最低的是我们看到的巴拉里和他的另外一位队友，401公斤的总成绩的报名。报名最高的选手呢，达到了422公斤，是俄罗斯选手阿克耶夫。稳住，有了。土耳其选手巴拉里，这个选手去年参加世界锦标赛呢是第一次，今年是第二次世界锦标赛的征程。在去年比赛当中呢，他抓举的最好成绩是167公斤，今天170公斤开把成功，去年的总成绩是377，排在第14位。看来这一年这位选手的进步也是不小。这是韩国选手金春民，金春民的开把重量172公斤。在这级别当中呢，我国也是没有选手参赛。金春民年龄并不大，但实际上参赛的历程也不短了。他参加过2004和2005年2届世界锦标赛，但是成绩都并不是特别的理想。像2004年的时候抓举只有145公斤，2005年世界青年锦标赛抓举161公斤。那么从2006年到去年，没有参加过任何的国际大赛，这也是时隔6年之后再次复出的选手。172公斤成功，这也是他个人的抓举最好成绩，到目前为止的最好成绩。从2006年一直到这届世锦赛之前，这整整6年的时间啊，这位选手我们没有看到他参加任何的，包括亚洲的一些洲际比赛、亚运会、亚锦赛都没有参加过。这是伊朗的另外一位选手纳斯尔谢拉，1989年4月1号出生的选手。纳斯尔谢拉的开把重量原定的是173公斤，现在调整到了175公斤开把。今天的这场比赛应该说高手也是很多。纳斯尔谢拉，这是2006、2007连续2年世界青年锦标赛的第3名得主。2008年的世锦赛上，世界青年锦标赛上，他是获得了第3。以往这个选手最好的时候抓举只起来过169公斤，今天175开把，稳一下，哎，起来之后杠铃有一点靠后，还好撑住了。看来这奥运会之前啊，这一届世锦赛上这个成绩确实是在各个级别的成绩都很高，很多选手都表现出了非常大的这种提升。现在出场的是白俄罗斯选手奥德兹耶夫，奥德兹耶夫也是175公斤的开把。105公斤这个级别啊，身大力不亏，这个成功率相对来说呢要高了很多。奥德兹耶夫
在今年的欧洲锦标赛上是抓举181公斤，挺举213公�斤，总成绩394，获得了今年欧锦赛的第四名。同时，他的这个抓181挺213，总成绩394，也是他的历史最好成绩了。2007年泰国清迈世锦赛上，他的总成绩当时也是394。好，我们现在看到的这是乌兹别克斯坦选手伊夫雷莫夫，同样175公斤开靶。成功。伊夫雷莫夫是去年广州亚运会的这个级别的银牌得主，当时他抓举成绩182公斤，挺举成绩218，总成绩400公斤。在去年的世锦赛上，伊夫雷莫夫是抓起了181公斤，挺举221公斤，总成绩402公斤，排在第五位。现在前五个选手开靶全部成功。伊朗选手巴拉里第二靶要到了175公斤，他今天的是开靶最低的选手，170的开靶。哎呀，杠铃后掉。刚才给大家介绍过，这位选手去年的世界锦标赛上抓举成绩只有167公斤，那么今天170开靶成功之后，第二靶要到了175。那现在所有其他选手的重量都比他高，看来他要连续试举了。这是乌克兰选手特洛奇，特洛奇的开靶重量是176公斤，那么当伊朗选手巴拉里举完这一把175之后，就该他出场了。好，来看伊朗选手巴拉里的抓举第三把，175公斤。跟上一把有所不同啊，这一把是杠铃前吊，一把前吊一把后吊，这说明他在平时的训练当中这个重量应该是起来过，有这个实力的，只不过在今天的比赛当中啊没有能够很好的表现出来，这一把是拉的不够，上一把是拉过了，很可惜啊，上一把的话只举起了一个开把重量170公斤。好，我们来看乌克兰选手特洛奇，特洛奇这是一位1986年出生的选手，今年的欧锦赛上获得了第五名，当时抓举的最终成绩是170公斤。今天我们看到176公斤的开靶，去年的欧锦赛上获得了第三，当时抓起了175公斤。嗯，很轻松啊，这个选手以往的国际比赛当中最好的成绩是2009年的欧洲锦标赛，当时获得了亚军，那一次他的抓举是181公斤，
挺举224，总成绩达到了405公斤，也相当不错的成绩。从他以往这个比赛情况来看呢，抓举呢确实不是特别的稳定。这次俄罗斯队呢是派出的两位选手，一位是著名的阿克耶夫，另外一位是俄罗斯的克洛科夫。好，我们现在看到的这是哈萨克斯坦的伊斯托明。伊斯托明去年的广州亚运会，今年的亚洲锦标赛都是获得了第三名。他这几年来抓举成绩始终是稳定在180公斤以上。去年的广州亚运会上抓举成绩180公斤，今年的亚洲举重锦标赛在我国的安徽铜陵抓举成绩是181公斤。好，现在出场的是韩国选手金春民。金春民第二把要到了178公斤，看来这个选手复出之后啊，这次调整的这个状态还是相当不错的。一把到位之后腰松了，太可惜了。拉铃非常的到位，就是因为拉铃很轻松很到位，自己感觉可能这个重量没问题，腰一松这把就丢了。这个选手啊，在比赛当中这种情况确实是很可惜的，一定要等到彻底成功之后再松这个劲儿。后场这个提交重量的位置啊，确实是在比赛当中应该说是除了运动员的举重台之外最忙碌的一个地方，同时也最紧张的一个地方。大家都要盯着自己的队员的情况，同时也要盯着主要对手的情况，特别是这个重量开把重量接的比较近的时候，这些选手，伊朗选手巴拉里已经第一个结束了抓举的比赛，那么这样一来他要等待很长时间，所以现在还不能开始，这个时候就被挺举做热身。我们来看韩国选手金春民第二次试举178公斤这个重量。今天 B 组的选手当中抓举成绩最好的